片开始之前，请你先动你的小手去按赞，然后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这样对我们频道帮助真的非常大。请你们一定要记住，现在马上先去做，给你们三秒的时间，先做完再回来看。三、二、一，影片开始。台湾宗教看正，华人的教派在哪里去？我们今天在我们屏东的龙竹嘛，就是在我们离我们家非常的近，最近的绕境。那今天是一整天的大绕境哦，那跟着我们一起看看正头，看看路程吧 ，Go！
来出征那一班突然下起了大雨，刚好在午休的时间。今天算是目前全场表现最好的一天。哎，刚才看起来感觉整体哇超棒，虽然自己这样讲很好笑，可是我刚才这样看起来真的是舞蹈表演整体真最棒。那我跟你们说，我们今天其实是走了是哪里啊？我跟你讲，三万步。三万多步，然后冲绳啊。三万步，你应该15000。绕境真的是很累，10公里。对，绕境真的很累。OK， 好啦，我们绕境圆满成功。我们大家下次见哦，拜拜。